来，我是嘟嘟。是的，我是彼得舅舅，欢迎大家回来我们的频道。最近节庆聚餐比较多，舅舅特别给大家做个适合宴客的料理——沙拉水果虾。这特别好吃。是的，
好了，分享美食让人感觉丰盛，我们一起快乐学习，快乐成长。嘟嘟爱你没哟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彼得舅舅。大家好，我是嘟嘟，欢迎大家回来我们的频道。洗干净。喜欢将鱼仔味重一点的朋友，这量可加至50至60克都行。将鱼仔冷油下锅，中火油炸，油炸至微黄时捞起。
朋友有任何不明白的地方，欢迎留言告诉我们。叔叔阿姨们，好吃，快做起来！我们很快再见，拜拜。